就凭你们俩这个德行，一个书呆子，一个土匪，我一个也看不上。余振敖，我跟你势不两立。九儿稀罕我，不稀罕你，你就吃干醋。必须给你决斗。好，哥哥让。大哥，我对你是有恨到极点。杀父济贫，老子杀的都是恶人。他叫张俊杰，也是个打死不认输的犟主。日后大家就是兄弟了。山人混世，你干得了吗？